我们通常国人是都平均大概女性，就应该女性朋友大概都在五十岁，是不是？大概在50、51岁。嗯，那有的女生会很讲说，哇，你看我54岁月经来就跟年轻时候非常多。对，其实你这样听会害怕，因为她可能有长东西了。哦，不管她是肌瘤、息肉什么，那些都是良性还好。嗯，其实她害怕是万一她有恶性肿瘤。子宫内膜癌还是子宫颈癌，这些他不自觉，他一直觉得有月经就是青春的代表，是这个你自己就要警觉。